2023年，我觉得最热烈的事情就是，我成为了一面镜子，让我的歌迷看到了自己的光芒。因为我举办了一个活动，它叫做人生颁奖典礼，是只要你愿意为了自己去努力，之后我就会请你来到我的现场，然后我来给你颁奖，庆祝你为了自己奋斗的那一次，我觉得特别的热烈。我想要我自己的创作可以再向前一步，然后可以写出更多更好听的歌曲，然后是大家也喜欢，我自己心里也很满意的创作。